西渊子固参见大炎皇帝陛下，祝陛下龙体安康，福祚绵延。宣，今有书贤西燕国公主子固，明德好真，悠闲表志，气实柔顺，书慎有仪，背时后庭，实为通典，是用命儿为燕妃，自居芳华殿，主者施行，钦此。今大炎西燕修秦晋之好，两国子民当亲如一家，永保和乐安居。吾皇英明。酸酪酒食坛，阔尾杨浦栗食坛，东海珍珠石斛，琉璃凤尾扇两柄，汗血宝马20匹，百毒解仙露赤福子2瓶，西燕18部恭贺燕妃娘娘大喜。燕妃远道而来，御膳房特意为燕妃备了西燕才有的青竹酿，以慰藉燕妃的思乡之情。子固，臣妾。燕妃不必拘礼。臣妾谢过皇上。今日大喜，和宫宴饮，无需拘谨。待选美人出列。西燕美人个个姿色不俗啊。西燕美人嫁于燕朝重臣宫，也是以两国和平为任，东宫乃宗室之首，便由太子开始选吧。多谢父皇。叫什么名字？回太子殿下，奴婢叫梅林。
关美人样貌倒像是我们严人。奴婢身遇大燕和西燕边境，常年在大燕境内生活。登宫欢迎你，这块玉佩赏你了。三弟，老三，你的腿，我的腿好了。父皇，儿臣心系美人，怕被大哥选走。一时心急，竟然站了起来。腿好了是好事，还是要张御医给你看一看。是，父皇。